姐姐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来的并不算太早，但是你不想让我听到的话，我已经听到了。大公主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勾引的江公子，我求求你了，大公主，求求你饶了他吧。你还敢再次说谎？我，你可以去死了。 大公主，江公子，若是我死后，你一定要好好求求大公主，她对你有情有义，她不会为难你的，相信我。